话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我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理。好朋友，咱搁来开讲选梅啊事君。咱知影讲七世夫妻内底，选梅甲相林这对，真正苦命的鸳鸯。有翁某命，无翁某行，为着翁婿守节一世人。望讲栽培囝儿会当成就。讲对7月来，四句联歌词讲：7月算来日头烧，看见后庭秋落叶。选梅艰辛像铁石，守清节无动摇。日日思君开声叫，夜夜梦中看会到。名声第一爱保守，不愿予庸人来提笑。传统社会，咱知影，阻人酒馆。人会议论，人会讲闲话，毋过选梅决心，日日思君开声叫，酒淡梦中，甲迄个无缘的爱人，少年当当，就来别世的相邻来相逢。7月还阁日头烧，但是目一日秋天到了，8月算来是中秋，人人想月心情忧，选梅目屎调目睭，万古恨。叹新秋，徛在窗前对月娘，诚心诚意来恳求，千辛万苦愿接受，互囝儿将来有成就。咱知影选梅事君的故事发展到落尾，因这个囝明明就是祖干爱玉生的上路，唔愿寸进，出去外口甲人做歹囝，选梅断机告主。到中秋，别人成双成对咧团圆，选梅心内嘛是想讲望讲甲囝儿栽培互伊成人，令你会当有成就。过来，秋天到了，9月中阳到了，9月算来是中阳，拜祭亡夫正义中。一拜想起君面容，心又酸断肝肠。这世甲君命相冲，恨天怨地声落用。选梅对君来参详。望后世会当结成双，是啦。莫讲选梅事君啦，真侪感情受挫折，无法度行到透人，无法度别条该弄的人，拢是望讲虽然咱今生无缘，总嘛有后出世。你讲敢无影？选梅事君唱出传统社会酒馆女人的心声。